要不是我看了这个视频，打死我也不会相信玩了那么久的 MC 游戏中的音效居然都是这样配出来的。原来我们挖沙子的声音就只是用一个饭盒和塑料袋配出来的。而史蒂夫走路的声音全靠一个牙刷就能搞定。接着他又拿起泡泡纸，随便一捏就是火光缭绕。再接着他又展示了僵尸和蜘蛛的音效。这看着他如此的随意，我感觉我上我也行。可随后大神所展示出来的配音过程，直接让我怀疑人生。吃东西是用一堆棉花和木棒配的，下雨声不是真下雨，而是油炸和糖摩擦的声音。史莱姆的脚步声更是只靠搓衣服而来。正当我认为 MC 里的音效都不可能和现实相匹配的时候，大神再次让我看傻了。只见他点燃烟花，然后再扔了个炮仗，于是……那么小伙伴们，你们是不是无法直视 MC 音效了呢？